旋律，青嗦吼，这个是奥地利的歌啦吼。咱拜托邱老师，邱新老师搁弹吼，咱家己搁小看者好嘛？这歌较无遐熟。
这个律法的册，毋通离开你的喙，的确着每日想伊，互你接受来行这册内所记载册话，安尼就会互你的路平坦，你也要得到大亨通。我敢无命令你嘛？你着勇敢壮大，无得惊，无得忍，因为你无论倒落去，耶和华你的上帝甲你支持。因此，俄罗上帝圣诗570首，圣啥纪日？圣诗570首，上帝跟我坚固石盘，金专手。上帝，我坚固石盘，帮助我，可做我大保护所在，扶持我，洗净危险那顺风，主必写就大是辅助，点你是会安稳照顾。上帝求你帮助我，也无你，拄着有好在难一时，顺利先就扶持保庇，求你在我坚信专一，也可你，这天就稳固安眠，我所愿听好天更清早的时，也记你，你是以后无见风雨，说万遍安慰的太平，大声哦落地主面前。天无天，请犹原徛伫用主导文来祈祷，愿伫天的爸，愿你的名信，你的个人教，你的旨得行，伫地呢亲像天呢，阮的日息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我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繁荣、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煞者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信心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临来受苦。定是日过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亡中告我就天打坐人民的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神，我信共同的教会，信同的上通，做赦免，肉体告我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三角来交托。启应文16篇，诗篇57篇，启应文16篇，诗篇57篇，咱做伙来交托。上帝啊，求你可怜我，可怜我。秘伫你十个的殿下，我要求救至高的上帝。上帝话对天施恩救我，一声上帝话对我发出慈爱甲信息，我倒伫向恶人的中间，因的喙齿亲像枪，
亲像钱。上帝啊，愿你的伟大搬过天，因伫我的骹前设罗网，伫我的面前开陷阱。上帝啊，我的心平静，我的心坚固。我的心啊，就醒起来。一声，我要甲天叫醒。主啊，我要伫万民中感谢你，因为你的慈爱那天遐尼悬。上帝啊，愿你的伟大搬过天。请同心来祈祷。阮的天父爸上帝，阮感谢你，亲爱的主耶稣，至尊至大、自因有创造宇宙万物的大主宰。我要学乐荣耀的名，称赞你的大权能，你的大气力。你有赐阮永生的愿望，甲救赎所救赎的恩典，阮感谢你。亲爱的主，你恩召阮诚做主上帝的囝儿，天国的子民，甲救主耶稣同过我。得到永远的活命，阮是阮正家己来到你圣殿，用诚实、敬畏、甲谦卑的心来敬拜服侍你。愿阮的敬拜诚做澎湃的祭献伫你面前，求你接纳，求圣经充满伫阮会中，带领阮的敬拜。亲爱的主，有你，阮的生命有愿望，毋惊艰难，有满足喜乐。阮时时求叫你，你伫天里垂听阮的祈祷。主耶稣，你是阮坚固的避难所，我要学乐主求到永远。亲爱的主，最近疫情有真好的控制甲进步。亲爱的主，求你看顾阮台湾，阮的国家需要你的怜悯、甲帮赞、甲祝福。求你帮助阮的政府官员有智慧、有能力来治理阮的国家。阮大家共同做伙来拍拼。互每一个家庭得到主你的疼甲祝福。亲爱的主，愿你亲自保守阮的教会，互阮教会伫东正区诚做灯塔，互人得到福音甲救恩，诚做上帝国的囝儿。亲爱的主，今日读讲台是本堂阮所敬爱的主任牧师张传新牧师，求主帮助伊所讲的道，诚侪万姓的帮助甲勉励。阮天父爸爸上帝，阮也要为着出国、当兵、出外受阻挡、病痛、年老性的长辈，以及袂通到圣殿敬拜兄弟来代祷。阮求主眷顾因、保守因平安、健康、快乐。阮祈祷袂通奉主尊来求，阿免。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恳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恳求的声。这是咱要请迄个敬拜团来带咱的敬拜。吉他先试一下音，吉他好像没有开。OK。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真欢喜，咱会当组织伫遮吟诗学乐上帝。这时，阮要邀请大家做伙用上好的声来敬拜咱的上帝，会从遮起立。
济。耶和华是无所不在的神，无论咱伫倒位，耶和华咱的上帝永远甲咱伫地，主听咱，所以咱要全心全意来回应主的听。这时，咱要来到主的面前，甲伊讲：主啊，我真爱你。进入你的圣殿，占有你的容颜，有你我就喜乐满足，你是我最爱慕。进入你的圣殿，瞻仰你的容颜，在你面前我倾心吐意，主啊，我真爱你，真心真意，全心全意。有你我就喜乐，有你我就满足，你是我最爱
感谢主，互咱欢喜的时也学乐，悲伤的时也学乐。因为上帝是咱的帮助，所以咱拢毋免惊吓，嘛无欠愧。即时得邀请大家做伙来吟唱这首台语的诗歌，你是信实的上帝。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会聆听下，听你的声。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会聆听下，听你的声。我的无声，我心所听，网络家己，予你引带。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来的主我，有你引带，我路总免行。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松我，永远一生我你的旨意伫这。咱做伙来唱，我的心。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会聆听下，听你的声。我的心安静，伫你面前，我会聆听下，听你的声。我的无声，我心所听，放落家己，予你引带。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主我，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松我，永远一生予你的旨意伫这。信实的上帝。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主我，有你引带，我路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松我，永远一生予你的旨意伫这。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主我，有你引带，我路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松我，永远一生予你的旨意伫这。你是信实的上帝，你是永远的主我，有你引带，我拢总免惊。你的手轻轻牵我，你永远袂放松我，永远一生予你的旨意伫这。永远一生。永远一生予你的旨意伫这。圣经即是来，咱要谈两位的圣经。第一位所在是诗篇32篇第1节到11节，台语汉语圣经601啊。诗篇32篇第1节到11节，601的所在，我会读大家做来看。
过世得到赦免，罪过得到加空的，这人有福气。耶和华无算伊有罪，伊的心无干杂的，这人有福气。第三节，我真正的时，我的骨头枯干，因我同你大声吼，因为每日你的手重重刺我，我的情热亲像夏天的大树。我对你排列我的罪过，我隐瞒我的罪恶。我讲，我要对耶和华承认我的过失，你就赦免我犯法的罪。因为安尼，见若敬虔的人，伫通找到你的时，就记到你；大水泛的时，的确袂到伊遐。你是我闪避的所在，你要庇佑我脱离艰苦，你要用得救的歌使命为我。第八节，我要教示你，这是你应该行的路。我要注目看你，来劝诫你，毋通亲像马牛，因无知识。就用马甲掌，马力所来约束因，若无，因就袂我困你。第十节，歹人受济济苦难，独独我靠耶和华的人，要有智慧使命为伊。恁义人啊，就因为耶和华来欢喜快乐；心正直人，恁就出欢喜的声。另外一位圣经是罗马人书第7章18节到25节，大约汉语圣经是个圣经777页。罗马人书第7章18节到25节，我读来出来看。因为我知我内面，就是我肉体内无好之地，因为论到迄个以外，我就有。行迄个好，我就无。19节，因为我所以爱好，我无去行；我所毋爱的歹，反倒去行。20节，独独我若行我所毋爱的，迄个在行，但毋是我，是伫我内面的罪恶。21节，安尼我得知有一个法。就是当我爱行好的，是欢喜上帝的律法。23节，若是我看百批中有别个法，甲我身体的法相隔见，了我来降服百体内罪恶的法。24节，靠啊！我的罪人一水要叫我脱出这个至到死的体啊！25节，感谢上帝，是对咱的主耶稣基督，安尼我本身用心智顺服上帝的法，因着体内顺服罪恶的法。这是讲到牧师的第一次并做宣教牧师。咱做同心来祈祷。信息的上帝，做阮永远的照盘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搁一届伫圣殿听见侪感谢俄乐的诗歌，阮的心就欢喜，阮就将一切荣光归伫上帝你的圣名。COVID-19 伫全世界已经将近2年，阮无想到时间会拖遮长，阮嘛无想到今仔日。阮的计划一切，拢都爱看即个病毒的变化。侪时阵，阮感觉已经看见崩空尽头的光，总是念伊阁传来病毒的变种。阮所住的有风社，无拄会通完全来防止这病毒的侵袭。主啊，阮
5万、10万。伫迄个中间，阮实在是毋知要怎样来面对阮人生中将来毋捌拄过即种的情形。总是圣诗，阮头先所吟的赞美诗歌，主你是信实的上帝，你要做阮的石盘，大水泛滥的时，未到阮遮。主啊，恳求你就照你的应允帮赞，互阮抑搁伫即个疫情的中间，有上帝你的保守，特别为着过去将近2年久，台湾有做甲真好防疫的措施，使到阮比全世界逐所在的人有享受搁较侪的自由。但伫个3个月前所发生，对2级升到3级，但得到好的控制，渐渐也恢复到伫较正常，会通较放松的时刻。过落去即礼拜，做下要开学，阮的生活也渐渐望也会通搁较侪自由，通好来活动。阮心内也搁有看虑，望因为人群的活动未抵到疫情搁一摆来爆发，恳求你也互阮逐人做好保护家己，也保护别人的遮个措施。上帝，你的圣殿伫遮来敬拜，阮用欢喜的心，就趁耶和华找到的时，通来找你。今仔日阮伫遮要来敬拜，要三个来学习上帝你的真理，愿真理的灵运行伫阮中间，伫阮同心的敬拜、同心的祈祷、恳求的中间，上帝你的灵就安慰、就扶持、就保护、就帮助阮，互阮敬拜得到你的欢喜。也所有奉主来的人，也是伫阮家己的家庭中，即时咧参加特别礼拜，也伫上帝面前平平得到你的同在祝福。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我想咱最近定定会听到即句话叫做甩锅吼。我想伫以前可能将来毋捌看过即种的字啦吼。大概伫疫情变化了后，咱定定咧讲甩锅甩锅。我本来想讲，这可能是为中国大陆遐传来一句话。我去维基去查的时阵，才发现讲，这个是对英语来 ，through the pot， 就是一种的电动玩游戏，叫做英雄联盟。内底有即句话，就是甩锅吼。将迄个烧烫烫的锅放去别人的身上。当然，我想咱知影迄个意思，意思就是讲，这本来是我爱承担的，总是我放去互别人，推卸责任。本来我应该爱去面对的，这可能是我的责任，总是我无爱担这个责任，我甲放去别人的身上，毋望别人来替我担，毋望别人来替我背这个黑锅。可能有一点仔像烫手山芋啦，手中这样代志我真歹处理，我等互别人，烫手山芋等互别人，总是比烫手山芋搁较严重，甩锅实际上是有责任的。我想甩锅也是讲咱中文讲争功诿过吼，这大概拢是人性的一个弱点啦吼。若有功劳，大家要抢；若有责任，大家要闪；若有遐个代志。所以甩锅就是责任撒给别人。我想这个你报纸掀开吼，朝野双方不管什么代志，几乎拢有这个甩锅这种的情形存在。比如讲，咱知影最近阿富汗所发生这个代志，全世界非常的着惊。咱唔知影讲撤军这项代志，竟然舞甲遮尔啊混乱，有遮尔多。百姓伫迄个所在咧受苦，然后咱看见讲因的总统放杀伊的百姓，就携带巨款，毋知走去倒一个国家，遐百姓特别是北甲联军帮助过做翻译的人、基督徒等等遮的将来会受到清算的人，因心内非常的惊吓。大家嘛感觉奇怪，因为塔利班敢8万的武装的迄个人员，美国用20年牺牲2000几个人的性命，毋知用偌济钱伫迄个所在，20年的经营，阿富汗的政府的兵共有30万人，30万人拄袂着8万人，伫2礼拜内底一败涂地。
大家都讲，这实在是有较含一个。所以咱开始看见即马撤侨，你即马登去了，到30日以前，可能还阁真乱。伫迄个中间，这样代志，一方面咱住伫自由的社会，咱感觉真福气，咱毋免安尼逃难。另一方面，咱是为着阿富汗的百姓心来真艰苦。这个代志爱有人起来负责啊，爱有人起来讲，这到底你甲一个代志处理到安尼？撤军是为奥巴马开始，到川普，到伫拜登。3任的总统拢讲爱撤军，有遐长的时间，互你准备撤军，你撤军撤到即种情形，所以中间就侪人开始讲什么人爱负责。电视咧，我看这，因本来预定讲是啦，可能这阿富汗贪污严重，这兵这政府官员可能挡袂牢，因为塔利班因为迄个圣战迄种的视死如归毋是这人会通比较，所以美国情报本来认为讲撤军了后，可能半年内底会倒台，因嘛感觉讲有可能会变天，总是无拍算是伫10天内底、伫9天内底就首都去互占去，所以什么人爱负责这个责任？这个总统讲甲真好听，伊讲我离开是因为我无爱互内战递到血流成河。我是为着我的百姓，是伫咧甩锅家己走比百姓走较紧。当然，拜登伫美国国内即马受真大的批评，你早都应该准备好势，你为什么变甲安尼？总是拜登伊无感觉讲我毋对，伊讲我的决定是对的，毋对是遐个阿富汗的政府甲遐个军队，即个。撤军是无毋对，总是撤军的计划甲执行有真大的问题。我看见咧甩锅一个上趣味的是一个福斯电视台主播伊讲最大的战犯就是拜登因某啦。因2年前都毋通叫伊出来选总统，伊都无迄个能力啊。所以讲因老婆要为这一次的撤军的失败负最大的责任。反正就是大家伫迄个所在无人敢为着今仔日即个局面底下讲我错了，我做毋对我真实的看要安怎来补救，无人愿意认错甲认罪。我今日本来咧题目是咧想讲，我用认罪是毋是会伤重？迄个感觉伤重，用认错甲认罪，好像有一点比例上无讲真共的所在。认错就讲我都做毋对，我毋是故意的，所以我承认我做毋对。认罪敢若较严重。伫咱的我毋知你安怎想，伫咱的想法内底，迄个罪有一点仔是故意去做，错是因为疏忽才做毋对去。总是伫圣经内底认错甲认罪同款意思。错的是应注意而未注意。咱开车，咱翘倒来，咱绝对袂去故意去共弄。总是我应该要注意，总是我无注意，直到发生车祸。过失致人于死，这嘛是一种罪。是讲我应该爱安尼做，总是我无安尼做，做了不合宜的事，我判断错误，因为我的有限，无达到原来设想迄个结果。圣经讲这叫做罪啦。我想咱无偌久以前，迄台卡车落落去伫铁路平交道，我想迄个包厢，迄个应该负上大责任，伊绝对毋是故意的嘛。总是应注意而未注意，因为我的疏忽致到造成遐尼大的迄个责任，迄个罪我爱担起来，因为这个是没有达到标准，未达标，迄个就是罪。所以认错甲认罪，实际上伫上帝面前是同款意思。总是对你甲我来讲，拢无简单。我最近咧想，咧准备这个讲道的时阵，伫咧想讲，国民下1年去学校的时阵，老师就讲，你们要常说3个字，请、谢谢你、对不起常常讲这些话。要讲拜托，要讲请，要讲谢谢，足简单；
要讲对不起，真难。咱的人生要讲啊，我唔对，请你原谅我，非常的困难。所以罪的定义，你安怎去定义罪？今仔日刑法民帅这刑法，罪是行为，只有错误的行为，你心内安怎去咧想，迄唔是罪，迄叫做思想犯。你家己心内家己想尔，你无做出来。所以你若做出行为出来，法律就要对你的行为来追究，是错误的行为。总是上帝对罪定义加真严，就是你无法度做到正确的地步，也是罪。上帝唔望你安尼，你无应该安尼想啊！这个拢真做罪。咱最近咧读迄个山上宝训。耶稣讲恁讲唔通杀人，我甲恁讲，你心内敢若万分，你就是已经犯着上帝的罪。所以对罪的定义，圣经加真严格，唔是敢若行为尔，是思想。所以为达到标准，你无照约来行，你无甲上帝约来行，这个就是罪。你无敬虔，对上帝应该有的态度，你无做到迄个程度，这个嘛是罪。伫道德上嘛是安尼，因为我无知，我唔知影讲我车停到遮会落落去，你袂当用安尼来做理由，迄嘛是罪。我的心思不正，这个拢是罪。所以罪根本就是讲我应该做到十全十美，但是无人十全十美。所以圣经甲咱讲，罪是啥物？你捌听过讲希腊文的罪定义就是讲你没有射中靶心啦。最近奥运的比赛，哇，韩国真牛，射箭拢定拢会通靶心。总是人就是人啊，你练过啊久，你嘛无可能每一箭都达到靶心的迄个所在，没有射中那个靶心。我不管我做什么代志，我逐项拢都爱达标，迄个。才会通讲你无罪，总是我射袂着。我有时射到真偏去，有时差一丝丝啦，都未达到靶心，未达标都是罪。所以圣经论人吼，伊讲无一个义人啦。伫上帝这种的标准内底，罗马书1章18节，伊讲上帝受气对天显明，到伫人拢总会不虔不义。上帝对咱无法度达标，伊的反应就是受气，伊就是无欢喜。咱若讲不虔、虔、大部分拢是最对上的对上帝的态度。对上帝的态度，我无达到迄个合宜的迄个态度。我若无甲伊掠做伊是上帝来尊重伊，我若无法度通照伊毋望我去做去行律法诫命。你是一个不虔的人，不义嘛是同款，不义可能是对人。我咧做代志，我咧判断，真免不了我拢用自我利益来做中心，这有损害到我的利益无？到底这敢有合乎公平正义？咱真好去想到遐，咱不义的人。所以咱即摆大家咧轮流讲，什么时阵你要去打疫苗？我要打莫德纳，我要打。咱大家用咱家己的立场，伫迄个所在，伫迄个利益的判断下面，追求家己最高的利益。总是咱安尼做，会去影响到其他的人无？咱无啥会去想，因为咱是不义的人。圣经讲，上帝对不义、不敬虔的人的态度，伊就是受气。伊就会受气，所以咱若伫上帝面前来反省。保罗也是圣经所甲咱讲的教示，拢差不多是同款安尼。罪毋是干那咧讲行为啦，罪嘛包括咱心内的情节。保罗伊讲，伫我的心内敢若有两个律啊。我的良心也是讲上帝圣神一直甲你讲，你应该就安尼。你安尼做，会去损害别人的利益。你安尼做，上帝无欢喜。总是另外一个律是伫迄个所在讲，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啊！
逐个人拢嘛是为着家己，哪有迄个讲，干那一直咧考虑别人诶。所以，咱今日所读诶圣经，讲我伫我诶心内有两个律，伫迄个所在定定咧争战。咱家己明明知影，讲我应该做安尼才对。总是迄个律，甲咱扭倒转来讲啊，你逐个人嘛是拢安尼做。什么人要救我脱离这个地到死的体啊？所以，这个定，咱讲良心还未去到家去的人，你心内定有迄个天人交战。当你要甲恁太太、甲你的配偶冤家的时候，你嘛知讲，哎，安尼唔对啦，所以你就无法度啦。一个气出来，你喙就出来啊；一个心就出来，咱拢知。总是有时咱就真恶禁止咱无去做遐个歹，所以保罗伊即句是来讲出咱心内侪人的迄种的艰苦。迄个好我知影，总是我无能力去做。所以迄个歹，我嘛知影讲控制脾气，不要生气，唔通安那，总是我都。忽然间就佫出来，所以保罗伊伫7章即个所在咧讲，我对家己是真失望啊！苦啊，我会做人，我知影无能力通好去做，我对家己非常的失望。对别人咧甩锅，咱真老。今日是你先了我受气哦，今日你是先讲迄句话哦，翁仔某人家敢毋是拢安尼？一定要追到说是你毋对，是你太先毋对，今日我才会安尼。我们都会甩锅，咱拢会怪罪别人。对上帝嘛是安尼。3号，咱知影上帝无所不在。台语咧讲三笑有神明，拢有上帝咧看。咱知影总是咱不在乎啦。咱就想讲，这项代志检测，我会通道歉。上帝毋知影我来做这个，所以时常咱看一般的人，也是你家己也好。伫创世纪就甲咱讲，第一对人类就真后处理，伊家己知影家己毋对了后，伊要安怎反应？阿东甲互我食迄个鲜恶果了后，毋知影忽然间说讲，圣经讲因目睭开啦，讲我来吞破体，我来赤身裸体，我需要来为一个哦，所以用无花果树来做棍来为家己所犯的罪过。然后，因就开始逼上帝。亲像以前我会记我做囡仔的时阵，知影讲啊，事情毋对吼，老爸老母吼，看来用迄鸡毛枪来甲你点吼，说走去逼，啊，佫毋敢离家出走，暗时就家己偷佗佫挖倒转来，闪避刑法，闪避人知影这个代志。所以人知影毋对了后，第一个就是遮掩啊，遮掩。咱真罕你伫第一时间就承认讲我毋对，咱咧想尽办法甲遐咱搞出来的烂摊子，想办法看我都通甲扛起来无？人毋知影无？第二个就是逃避、隐藏、逃避，这是通常人对犯罪了爱做。其实你咧读创世纪第3章，迄个人犯罪了后，因食了忽然讲家己是赤身裸体。我想毋是干那咧指字面上的赤身裸体，根本伫迄个时阵啊，爱定讲干那两个翁仔某，哪有需要穿衫？我想毋是干那咧讲表面上讲你爱穿衫来遮盖，安尼较体面较好。赤身裸体的表面讲我坦荡荡，我对上帝，我对牵手，我对配偶，我对其他的人，我一无隐藏啊！我真坦然啊！我无需要压扛，我无需要讲，互你毋知影我爱密，我爱装，我爱夹。对上帝，对人，咱有缘也咧扮演讲压扛。逃避的角色，你捌听过我台湾话是讲啊，迄个人毋知见笑。其实毋知见笑有两个意思，一个是好的，一个歹。毋知通见笑，就是讲
我很坦然啊，我感觉这根本都，这哪有啥物通见笑的代志？我都真坦然，我都互你知影我迄落。总是另外一个毋知通见笑，就是讲已经失去迄个羞耻的心，你已经麻痹啊，已经毋知影讲这样代志实在是见笑，你哪袂感觉见笑？今仔日咱为什么伫上帝面前爱感觉见笑？上帝互咱有迄个罪视感。如果你若要用世间人讲社会话讲，上帝互咱有一个良心，良心是咱的罪视感。你会知影讲啊，安尼实在是较毋好。所以咱拢真后甩锅。当上帝问亚当夏娃讲：什么人甲你讲你汤不摕？你哪会知影讲爱去做嘢？是毋是你食迄粒？我叫你袂当食的善恶果。亚当甩锅给夏娃讲：你互我做伴迄个妇人人，毋是我家己要，是伊甲我引诱的。亚当甩锅给夏娃，夏娃甩锅给蛇啦，是迄个蛇引诱我。所以因其实要负最后责任的是上帝啦。上帝，你若卖甲我安排迄个，互我做伴迄个妇人人，我今仔日都袂做毋对。好，我讲你若无迄个蛇，卖迄个干，我今日嘛袂。我们都很会甩锅，所以这个其实你逐工报纸有看到，我去找到这张，你可能看无啥，有这个成龙当时婚外情去互掠着吼，伊迄个下面这个字啦，我只是犯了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伊敢有咧道歉？伊敢有咧感觉安尼毋对？他把天下的人都拉下来，大家拢安尼啦。天下有我干那我较衰去，你掠着尔啦。伊无咧感觉伊毋对，大家拢安尼咧做啊。我只不过较倒霉，较迄落。即落看的社会新闻吼，足多的，大家拢很擅长。如果大家都在做啊，那就不能说是错的，有点错。我来看讲，哇，后壁才阁真多，因为确实吼，我来找这个时阵，看到一个网络有一个英雄榜，大家拢有好理由啦，都巴肚疼，所以入去摩铁啦，啊，都要做选民服务啦，所以伫房间甲伊研究，大家拢有好理由啦。总是真正讲啊，我毋对。真正我做唔对，到底有多少人？这是无容易的事。民主的问题，有时会感觉讲啊，个红掠着真见笑啊。不过我是不得已的，因为安尼，没有人很干脆的讲我唔对，我错了，我真失礼，请原谅我，请给我一个机会，非常的困难。所以，但话最近嘛，有一句话叫出来讲啦，出来讲吼，出来讲。其实真侪代志就是，如果咱犯错了后，咱出来甲上帝讲，出来面对，出来认罪，这个才会使解决代志的开始。要来认罪，就是勇敢承认讲，我得罪上帝，我得失人。当亚当夏娃犯罪了后，上帝讲你伫倒位？伊讲我惊，我着家己灭。所以上帝就开始主动去找，因为失错，因为犯罪，直到家己灭，毋敢去见上帝面，伊就开始做这个救赎的行动。今仔日咱知影阿富汗真侪，即基督徒大声拢爱走去灭，总是外界有真侪救援的行动，我会知影讲你灭伫倒位，我要安怎来救援你。我要安怎来甲你拯救出来？上帝要甲咱恢复迄个关系，要救赎咱，就是对咱愿意出来面对讲，我伫遮，我犯罪，所以我惊，我走来面，毋茫我即时来面对上帝你的时阵，你会通赦免我。所以咱一世人真侪人拢咧逃家啦吼，罪被通缉。如果用圣经的讲，
咱眼光来看，实际上全世间的人拢伫上帝做的统治，咧统治的中间。有时咱甲上帝还阁伫迄个敌对的状况之下，咱毋敢来面对。有时咱感觉讲啊，无面通见人，感觉真见笑，总是无去处理、无去面对，迄个代志就袂当解决。所以实际上要讲认罪，要讲失礼，互我阁一届机会。第一步就是出来面对伊。所以保罗真感谢上帝一项，就是伊讲，当我还阁软弱的时，当我还阁做罪人的时，当我阁咧倒向上帝面的时，当我还阁咧甲上帝做对敌的时，上帝先主动来讲：你出来面对，我就会赦免你。你出来面对，我要通过主耶稣基督，互你甲我更好。那安尼的时阵，咱的关系人定心开始，毋若安尼，你要得到我。因为安尼，我才会通帮助你解决罪问题，我才会通接纳你做我的囝儿，我才会通享受你迄个永远的活命。所以保罗讲：当我还阁软弱的时，当我还阁逃避上帝的面，我要做罪人的时，当我阁甲上帝做对敌的时，上帝你都已经准备好要赦免我，要接纳我。所以出来面对是迄个关系的开始，容易认罪。翁仔某中间可能嘛是安尼啦，人甲人、国甲国、族群甲族群的中间，人甲上帝中间，咱出来承认，我曾经做过这个唔对的代志，请你赦免。咱最近真接看见世界各地拢真侪国家为着因当时去欺负遐原住民。伫遐来甲因保险，澳洲也好，美国对印第安人也好，台湾对咱原住民也好，啊，伫迄个所在为着甲因剥削，互因受苦来道歉，为着过去发动的这战争伫遐来道歉。虽然无一定你是一个加害者，总是因为甲我有关系，所以我真欢喜来替我的族群来对你道歉，所以。认罪道歉，才会通得到赦免。这个也是咱讲转型正义，迄个中间一个真重要的功课。最近日本的一寡内地官员，过去靖国神社，哇，都引起韩国、日本大家韩国甲中国非常大的抗争。有时我咧想讲，是安怎日本伊发动这个战争到今仔日，咱敢若无看到日本的重量级的人物，还是这政治。出来真正真诚恳来对受伊侵害的国家来道歉，所以直到今仔日，这个代志袂当解决，抑阁非常多怨愤。所以相对德国哪会使？德国为什么有法度通搁一个重建甲东欧遐国家的关系？时常你感觉是毋是咱东方的文化、儒家的文化，有时造成讲咱无啥容易认罪。咱无啥学习到赦免的功课，所以真难得就是李登辉不代表政府伫228事件的中间，虽然伊毋是加害者，甚至伊是228的受害者，总是愿意讲，因为今仔我徛伫即个位，我代表当时的政府做错误的行为，所以我要对这受难者来致歉，来互恁得到一寡安慰。伫历史上有一个真出名叫做华沙之鬼，毋知咱大家知影这个代志。1970年，当时德国的这个总理这个叫威特伯兰特这个人威利伯兰特，这个西德的总理，伊去到东欧，伫华沙伫迄叫做波兰，伫迄个所在，看见有一个纪念碑，是为着这犹太人，为着这东欧的人迄落，伊伫迄个所在。献花了，就跪伫遐，来为着讲我的国家，伫1940几年的时阵，侵略互侪国家百姓受到侪的即个苦难，我深深甲恁道歉，我毋对。所以即个举动，伫历史上互称作华沙之鬼啦。这当时的迄个图，当时。
报纸一个标题安尼写讲，伊跪落去，德国徛起来，伊跪落去代表政府，甲这东欧的国家，甲这犹太人，甲伊讲真实的，当时阮实在是非常的恶质，阮做真毋对的代志，所以请恁原谅。所以即个后壁，人讲我即个敢是你本来就有定好的，人甲访问，伊讲随常毋是啦。伊徛到迄个所在的时阵，伊讲，阮做遐尼大会歹，我敢若献一个花圈，意思，绝对是无够个。所以伫伊即个华沙之过了后，德国甲东欧的一寡温怨会通得到解决，也得到诺贝尔和平奖。所以即个就是一种愿意诚恳、非常诚恳来认罪了后，关系重建的开始。所以咱今仔日甲上帝甲人的关系检测嘛是爱学习认罪的功课。咱咧讲龙主的回头，龙主回头，迄个龙主的转捩点，就是伊忽然间想到讲，我实在是得罪上帝，我实在是得失我的老爸罪，所以我要起来，我要勇敢倒转来甲伊认罪，讲我阿爸，我有得罪天，我嘛得罪伫你的面前。兄弟姊妹，咱今仔日不管是甲人甲上帝关系，是毋是也伫即个关键的所在，讲我起来，我要来找天父，我要来诚实认罪，也求伊的赦免。其实上帝伫约翰一书已经甲你讲，我已经准备好要原谅你啦。总是你敢你认罪，我毋是甲你追究责任啊，我已经准备要赦免你啊。所以上帝互咱的应许讲，你若认你的罪，你若无要认你的罪，我要哪赦免你？你都无感觉你毋对，我要哪赦免？赦免都无意义啊，敢毋是？所以咱若认咱的罪，伊是真实公义，伊要洗除咱拢总的不义。你规本圣经也看起来吼，上帝真注重认罪。利未记，伊甲遮以色列百姓讲，恁吼爱认恁的罪，甲恁的祖先的罪。就是因这以色列百姓、这犹太人干犯我的罪，恁家己行代志反对我，所以你无要认罪，恁继续安尼行，我嘛要行代志来反对因。我要互因经历，因要受带到对敌的地。总是如果你伫迄个时阵，你知影讲，我若谦卑。我知影讲，我受上帝刑罚是应该的。伫迄个认罪中间，我就要纪念我甲雅各、甲以撒、甲亚伯拉罕所立的约。我无永远气杀恁，过去的就过去了，新的我要纪念你，也纪念恁的地。兄弟姊妹，咱无一个人是全是美，无一个人每一个行动拢会通写着迄个靶心。总是当咱做袂到，伫上帝面前诚心认罪，伊讲伊要纪念伊甲咱所立的约。所有祈祷为认罪开始。当年伊开始讲我的国家为什么那变做安尼的时阵，伊为着伊的国民向上帝认罪。伊讲打求你听，求你目睭来看。我为着以色列百姓来祈祷，我要认以色列人的罪，我要认台湾人的罪，我要认我的家庭的罪，我要认我的罪。就是阮有得罪你，我甲我老爸家拢有得罪你，阮对你所行的尽在败坏，阮确实无将上帝当作上帝来尊敬，无遵守你托付摩西一切命令，这个是对上帝自首来得赦免啦吼。所以咱今仔日这个诗篇32篇非常的宝贵，过失会通得到上帝赦免，罪过毋是靠你家己压扛。是上帝甲咱压扛，这人真正有福气。耶和华若无要算你有罪，互咱的心无归家，这人真有福气。所以诗人讲，我要对你摆咧我的罪过，我无要隐瞒我的罪恶。我讲，我要对耶和华承认我的过失，上帝你就赦免我犯法的罪，诚实认罪，罪过得到基督。今日干咩要去逃避？咱要走去倒位来闪避上帝的神？上帝若要追究，什么人徛会牢？
诗篇讲，上帝若救砍罪恶，什么人徛会掉？到天边海甲上帝对会着，伊无受时间、空间的限制。有一天你甲我，咱拢爱徛伫上帝白色的审判台前，我们还要逃避吗？我们还硬着心不认罪吗？其实认罪是一种经历啦，吼，关系中间的开始。咱咧讲转型正义也好，这族群和解也好，拢是为过去的历史中家行倒出来。所以，毋是一直死啊硬喙皮，为着家己的行为找足侪理由，伫遐亲像阿东校我讲的是因为安那，敢若诚实来面对。我无掩饰，我无逃避，确实我毋对，确实我做毋对，我确实互上帝你伤心。认罪是邀请上帝来帮助咱心内做一笔烂账。事实上，你做毋对，心内迄个罪恶感，若无去甲处理，它还是在里面。咱会感觉见笑，我做了毋，咱心内贪心、嫉妒、怨恨等等遮的，伫上帝面前认罪，伫咱逐工的祈祷内底求上帝赦免，伫彼此认罪中间，上帝才听咱的祈祷。所以保罗讲，伊有说咧，讲咱以前是做通受气的。咱是做不虔不义，上帝受气定定伫咱中间的，但为着伊听咱的大仁爱，当咱因为咱的罪过伫上帝面前应该死的时，互咱会通借着耶稣基督替咱担当迄个罪来救赎咱，就互咱人对甲基督相同个活。咱对即种稳定，对咱的认罪领受稳定开始。咱甲上帝关系才超会死正，所以今日咱用即个圣经，就是讲人甲人中间嘛是共款，咱有认罪，互相的代祷，这才成做义人的祈祷，才会互上帝来听咱恳求的声。咱来读一解，雅各书5章16节，恁着三对认罪，三体祈祷，通得到医好。义人的祈祷。伊的力量有大功效。那雅各书5章16节，认罪了，咱才会通得到医好。做伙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阮要学这个真困难的功课，为着民主，为着阮家己的骄傲，阮真学对上帝，也是对阮周围、阮所听的人，甲伊讲对不起，我错了，求你原谅我。阮真学对上帝讲，主啊，我是确实定定得罪你，定定得失人。主啊，恳求你，伫主耶稣基督来赦免我拢总的罪，来纪念你甲阮所立的约。主啊，认罪的功课，老实讲真困难学，求你用圣神催迫阮的心，会通诚实。时常伫上帝面前来认罪，才来得到赦免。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这是咱要来吟诗205首，过失地下罪地查看，吟全首起立来吟全首。205首。过失地叫罪地查看，这人真正有好，上帝无介意。生不易，其人实在快乐。我怕点点无爱祈祷，无爱你我的罪，诉求美丽让我听到。真是艰苦
第三节，对你败劣所犯罪过，我闻过了耶耶，我国我美丽我归西，你就告我下列第四节。今天的那叹息嘴里，又叫我的主，大水泛滥，因高因为会高起那辛苦，就在海浪受着这个啦，总是伊拉可你，主啊，你咪保卫安全，你主着大欢喜。请坐，这是奉献。咱起立做伙来吟奉献的诗歌。请起立，嘿。我会听到叫做他，叫你也归这世界，我立志献家己，永远尊贵给你。阿门。请坐。教会消息报告：第一，欢迎大家做伙来敬拜上帝。欢迎礼拜堂有实体参加的兄弟。特别感谢敬拜团今日伫礼拜中的服侍。第二，中级视讯会议今日中昼12点半要召开中级的视讯会议，请中级参加。第三，实体礼拜，目前实体礼拜第80人吼，第二场，第一场的华语礼拜，咱是免预约的，才来参加。那第二场的礼拜，爱伫拜日起，迄个办公室有预约吼。迄个伫礼拜中是座位是没法坐吼，按照这个指示有迄个标示线的所在，好坐吼。咱是全程戴这个口罩，吼。咱的奉献是采用自由奉献，有奉献箱有自由奉献。袂通来实体礼拜兄弟也请继续，咱会有迄个直播吼，通看。是请牧师提交报告。检查有一寡人已经有咧参加咱山上宝信甲哥林多前后书，虽然已经2-3礼拜吼，总是你 anytime 拢挺好参加。咱到9月25要甲哥林多前书后书读好了。但下早是8点，你就会通接到咱的简讯。你若点进去的时候，就有一寡读经，你会通连接到圣经节，也有一寡默想，互咱通过这个圣经节。哥林多教会当时拄到问题，检测也是咱今日爱面对的问题，所以今仔到9月25吼，今仔日搁超几工吼，咱
顶礼拜有报告的局处长了，伊拢真认真，逐工拢写笔记吼。啊，咱伫公布栏有写伊创世纪，伊逐工拢甲伊家己的感想啊，家己灵修心得写起来吼。所以看下你落去会通伫迄个公布栏看创世纪，伊是安尼咧做，伊即马嘛继续安尼咧做，参加咱的灵修，差不多佫几礼拜啊，咱会通来读哥林多前后书。佫一项补充就是，即礼拜开始，咱妇女团契刚刚因要恢复正常来聚会啊吼，所以妇女团契姊妹爱合唱团礼拜5 9点半会通倒转来参加聚会。佫一项就是后礼拜咱要圣礼典，咱已经足久毋捌收圣餐，所以后礼拜第1场、第2场拢有要收圣餐，第2场已经有1、2个兄弟要洗礼，所以后礼拜咱有洗礼甲圣餐。你第1场毋免先敲电话来讲80人，我想咱袂超过80人。第2场如果你毋茫后礼拜要来参加圣礼典，要来收圣餐，请你邮完甲思涵遐报名一下吼，咱莫超过人数，这是咱甲咱大家来报告的吼。今日先看见郭先生，你位加拿大回来吼，已经关了吼，伊等于加拿大几个几个月吼，像疫情回来，共关3礼拜吼，欢迎你倒回来。咱望礼拜三咱会通伫外口遐，大家做伙来交杯，真欢喜看到咱大家平安。这是请首诗392首上吟，392，请起立来吟团首。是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疼痛，圣神的相通安慰祝福，因带甲咱正大家三合的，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这密道闭会。